精英特战狙击手，又是一款盗版的吃鸡游戏，还用着和平精英的皮肤人物进行宣传，而玩法呢却是第一人称射击暗杀闯关游戏。那么话不多说，直接进入游戏。进入游戏之后的这个游戏界面是我玩过这么多盗版游戏中最豪华的一个了，而且还有一个人一直在这里表演才艺。但是你这游戏抄袭的不是和平精英吗？你整这么多的人渣人物干啥呀？还有就是啊，这游戏的广告实在是太多了，每点击一次屏幕就会弹出一个广告。但游戏呢还是非常的良心的啊，皮肤竟然都不花钱，全都是免费的。而且游戏呢还分为好几个模式，先来看看这个生存模式啊。刚一进入游戏就可以选择装备，虽然说得看广告，但是我也无法拒绝这大牛的诱惑呀。啊，战无广告，那我刚才进来的时候那看的是啥玩意儿啊？虽然说这大牛没开上，但是游戏开始竟然做的是飞行器。不过你这玩意儿怎么跳伞呢？你再飞一会儿都给我飞回出生点了。哎，飞机爆炸给我扔下来了，你整的还挺别致。这落地之后呢还可以召唤汽车，但是这召唤的汽车不是自己跑了压根追不上的，就是翻车了的没法开的。那游戏的玩法呢就是拿着一把小手枪打僵尸，可以说是完全没有任何的技术含量。那另外一个模式呢依然是打僵尸，跟上一个不同的是呢，这是一个闯关模式，你打完一波僵尸还会出现马桶人。但是游戏好像一共就这两种怪呀，打完僵尸出现马桶人，打完马桶人出现僵尸，就跟那个永动机似的。游戏外头呢还可以抽奖，抽奖呢需要看广告，但是离谱的就是这游戏一到你想看广告的时候，它就会告诉你暂无广告，而你不想看的时候，那广告是嗷嗷的往出蹦啊。